我们昨天呢，咱们讲的是文件夹的操作，是吧？咱们今天我们就开始进入第二部分，是文件的操作。文件的操作就是对文件进行增删改查呗。对文件，我要给他写字儿，给他读里边东西，啊，读里边东西。好了，那么下面我们来看，将子符串写到文件里面去。打开手册啊。打开手册 ，file put contents file put 把内容啊，把内容 put 到写到文件中去啊，把内容写到文件中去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写一句话，说这个 $str 说子符串等于什么呢？比如说我写一个叫。我不写图示当务了。别的我看也多少。房间明月光。房间明月光。啊，然后是 file put contents contents。第一个写什么呢？第一个是，他们看的手册啊，看手册。第一个是它的一个什么文件的地址吧？第二个是一个 date 什么呀 ？date。date 是数据的意思啊。啊 ，data 数据的意思啊，数据。好，那么地址，比如说当年目录下，当年目录下有个什么呢？就比如说叫这个 test 点 tst， 然后呢，写什么数据呢？写这个 str， 啊，就这样了，就这样。来，我们刷新一下啊，我这儿打开三年，来我运一下，看这里面有没有？没有。走你，有吧？他这就写进来了，就这么 easy 啊，就这么 easy。打开你看看，是不是传进灭光？对。啊，传进灭光 ，OK。啊。好了，下面这个是往里面写了，下面同学们再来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疑是地上霜。好，注意了，请问原来我没有的时候，是不是自动传进了一个往里面写的？对。你看我啊，原来是没有 test 的。test 点 tsd， 当我往里面一写，是不是就创建了一个 test 点，然后往里面写了，是吧？现在同学们，我这里面有没有？现在有了，现在有里边有字吗？有字。那么现在我再写，看看结果是啥啊？再刷新一次，好了，写好了，然后打开。现在变成什么了？疑是地上霜了。原来那句有没有了？没了。没有了。所以这里面我们得出一个结论，只要往里边写啊。只要往里面写，必定是清空重写，把里边的文字里边，把文件里边内容清空掉，重新写，听明白是吧？只要往里面写，大家听好了，只要是往里面写，必定是清空重写，把里面删掉，重写，好，这叫 C。下面来说，下面还有一个问题啊，我说我要换行。就锄禾日当午啊，不，别锄禾日当午了，床前明月光。下面同学们，现在目前是不是一行啊？啊。我想让他换行怎么办 ？B 二。啊，他们说 B 二，哎，你们说的非常非常。啊，哎，来啊，运行一下，怎么不行啊？好。单引号啊，好，来，我写，来这么说吧，刷新，打开啊，这个 B 二是好像是不行了，是吧？啊，你们蒙的还挺正确，那找个原因，他们说了，原因是以为是单引号，你把它改成双引号就行了，他们是不是这么改啊？都认为了？不是，那个是文本，没办法解析，是这意思。来，我们再来一次啊，咱们再来一次，走，又刷新一次，再打开啊，是不是还是 B 二啊？对。啊，这个里面为啥 B 二不行了呢？是因为 B 二那是 HTML 标签儿 ，B 二是标签儿，标签儿在哪个里边才有用啊？在浏览器里边标签才有用的，你把它写到文本里面去，那有啥用啊？是不是？那文本里边的换行是什么呀？老师怎么讲的？
杠二杠 N 学过吧，杠七杠二学过吧，没有杠七学过这几个吧，没有忘了，现在我再回忆一下，能回忆出来吗？杠二是回车，杠是换行，杠七是制表符，相当于相当于摁了开关键，相当于摁了开关键。哎，有印象吗？有了啊，有了我就不再写了啊。好，好，那我直接写啊。原来我就不给你复习了啊，不给你复习了。JS 里边有跟 JS 一样的，啊，老师肯定讲过的啊。啊，那么下面这时候我就写个什么呢？刚换行是不是？啊。然后再来一个。刚换行。刚换行。好。来运行一下，好，刷新了，再打开。哎，没换行呢，没换，在记事本里面，在记事本里面要写两个才管用啊，杠二杠二才管用，杠二是回车，在记事里面要写两个的，杠二你光写一个不行，在记事本里面杠二杠二才一写两个才那个好，是吧？同学们，回车和换行有什么区别？记得吗？有人说老师回车不就是换行吗？回车哪是换行？回车不是换行。什么是回车？回车光标的位置不一样。哎，来啊，我先把它写下来啊。这个 delete。这个小结一下啊，小结一下。第一个是将，这是将这个字符串写到文本中。小节第一个，这是这个 file， 哎，这是所有的，就是所有的写操作。都是清空啊，所有写作都是清空同写啊，以后后边我只要说的写，后边我只要说文本的写操作，你记好了，记好了，只要说写操作都是清空同写，清写同写，所有的啊，所有的。第二个，而且我不光是这个语言，其他语言也是一样，只要说的是写操作，都是清空重写，啊，那有人说老师，那我想往后边加怎么办？那过会儿再说，过会儿再说啊。第二个，在文本中，这个换行啊，换行是什么呢？是杠二杠n。那么下面我为大家稍微复习一下，我看好像你们有几个忘掉了。哎，杠二，先这个杠二表示什么意思呢？杠二表示回车。那么杠 n 表示什么 ？n 就是 new 吧 ，n 就是 new 的意思 ，new 是新的嘛，就是换行嘛。好，什么是回车呢？回车是将光标放到自己行的最前面叫回车。哎，回什么叫回车？光标放到自己行的最前面叫回车。啊。光标移动到当前行的最前面叫回车。什么是换行呢？换行是光标下一行
光标响一行就换行，听明白是吧？当你摁了一个回车键，它做了几步？它按的回车键是第一步，将光标移到最前面，然后再响一行，听明白是吧？所以说是做了两步啊，回车键是做两步，换行是将光标下移一行。按键盘的回车键，回车键，计算机做了几步？做了两步，不，就是第一步，将光标，光标移动到当前行的最前面，第二步，下一行。这两步啊，那么同学们在这儿一定要注意的，这里边能不能带引号呢？这里边能不能带引号？能不能？不能啊！这儿同学们，你这儿要带引号了，这里边它有没有特殊含义了？就没有特殊含义了。你看、啊、我这儿要用带引号啊，要用带引号，用带引号了就纯字符串了啊。来，我运行一下，然后打开，是不是刚登什么了？哎，我把这个先关掉它。这个它自动帮你那个了，我看它用记事本啊，用记事本打开，自动帮你编制，把编制什么了？把编制什么串了？听明白是吧？把编制什么串了？所以说，要放在双引号里面。啊，放双引号里面 ，OK， 这个第三个。三个，这个杠二杠二杠四特殊字符，一定要字符必须放在双引号内，对吧？啊，必须放双引号。OK， 这是第一个，将字符串写到文件中去。